感谢您来到心之恋诵读。今天咱们诵读的文章是《北京人的遛鸟》，作者汪曾祺。遛鸟的人是北京人里头起得最早的一波。每天一清早，当公共汽车和电车、首班车出动时，北京的许多园林以及郊外的一些地方空旷、树木繁茂的去处，就已经有很多人在遛鸟了。他们手里提着鸟笼，笼外罩着布罩，慢慢地散步，随时轻轻地把鸟笼前后摇晃着，这就是遛鸟。他们有的是步行来的，更多的是骑自行车来的。他们带来的鸟有的是2笼，多的可至8笼。如果带7、8笼，就非骑车来不可了。车把上、后座、前后左右都是鸟笼，都安排得十分妥当。看到他们平稳地驶过通向密林的小路，是很有趣的。骑在车上的主人自然是十分潇洒自得，神清气爽。养鸟本是清朝八旗子弟和太监们的爱好，提笼架鸟在过去是游手好闲、不是生产的人的一种贬词。后来这种爱好才传到一些辛苦忙碌的人中间，使他们能得到一些休息和安慰。我们常常可以在一个修鞋的、卖老豆腐的、钉马掌的摊前的小树上看到一笼鸟，这是他的伙伴。不过养鸟的还是以上岁数的较多，大都是从50岁到80岁的人，大部分是退休的职工，在职的稍少。近年在青年工人中也见有养鸟的了。北京人养的鸟的种类很多，大别起来可以分为大鸟和小鸟2类。大鸟主要是画眉和百灵，小鸟主要是红紫黄鸟。鸟为什么要遛？不遛不叫。鸟必须习惯于笼养，习惯于喧闹扰攘的环境。等到它习惯于与人相处时，它就会尽情鸣叫。这样的一段驯化，术语叫做压。一只生鸟至少得压1年。让鸟学叫，最直接的办法是听别的鸟叫。因此养鸟的人经常聚会在一起，把他们的鸟揭开罩，挂在相距不远的树上，此起彼歇地赛着叫，这叫做会鸟。养鸟人不但彼此很熟悉，而且对他们朋友的鸟的叫声也很熟悉。鸟应该向哪只鸟学叫，这得由鸟主人来决定。一只画眉或百灵能叫出几种玩意，除了自己的叫声，能学山喜鹊、大喜鹊、伏天、尾炸子、麻雀打架、公鸡打架、猫叫、狗叫。曾见过一个养画眉的用一架录音机追逐一只布谷鸟，企图把它的叫声录下，好让它的画眉学。他追逐了5个早晨，北京布谷鸟是很少的，到底成功了。鸟叫的音色是各色各样的，有的宽亮，有的窄高，有的鸟聪明，一学就会，有的笨，一辈子只能老实巴交的叫那么几声，有的鸟害羞，不肯轻易叫，有的鸟好胜，能不歇气的叫1个多小时。养鸟主要是听叫，但也重相貌。大鸟主要要大，但也要大的匀称。画眉讲究眉子清楚，眉子就是眉外的白圈。百灵要大头，嘴短。养鸟人对于鸟自有一套非常精细的美学标准，而这种标准是他们共同承认的。因此鸟的身份悬殊极大。一只生鸟画眉或百灵值2、3元人民币，甚至还要少。而一只长相俊秀，能唱10几种曲调的值150元，相当一个熟练工人1个月的工资。
养鸟是很辛苦的，除了遛，预备鸟食也很费事。鸟一般要吃了半鸡蛋黄的棒子面或小米面。牛肉，把牛肉焙干，碾成细末，经常还要吃活食，蚱蜢、蟋蟀、玉米虫。养鸟人所重视的，除了鸟本身，便是鸟笼。鸟笼分圆笼、方笼两种，一般的鸟笼值10-20元，有的雕镂精细，近于鬼工，贵得令人啧舌。有人不养鸟，专以搜集名贵鸟笼为乐。鸟笼里大有高低贵贱之分的是鸟食罐，一副雍正青花的鸟食罐已成稀世的珍宝。除了笼养听鸟的叫，北京人还有一种养在架上的鸟，所谓架是一节树杈。养这类鸟的乐趣是训练它打牌。养鸟人把一个弹丸扔在空中，鸟会飞上去接住，有的一次飞起能接连接住2个。架养的鸟一般体大嘴硬，例如犀嘴或焦嘴雀，所以北京过去有提笼架鸟之说。